印度空军向外界宣布，计划启动总额高达15亿美元项目，购买新一代类如防空炮的近程防御体系，并且特意强调，为了支持国产企业，将优先考虑印度国产军工企业。据公开发布消息，印度将购进244座防空炮、228套火控系统及搜寻跟踪雷达。此外还有24000发可编程弹药。印度此次高举印度制造大旗，积极响应莫迪国防武器国产化的号召。那么真的是这样的吗？据官媒发布消息显示，截止2017年年底，在全球74个有意采购军备的国家中，印度武器进口意向总额高达949.88亿美元，远远超过其他国家。且印度仅2017年军费支出就有535亿美元。其中数次叫嚣着要打2.5线战争，这额外的消费他能承担得起吗？还有统计数据表明，在2012年到2016年这5年时间内，印度进口军火总额为182.39亿美元，大部分钱被美国和俄罗斯收入囊中，而往往美俄对应出口的先进武器价格不凡，且技术保密级别甚高。实际上，美俄出口型武器相比自用型武器大打折扣，战斗力只低不高。在中东伊拉克，美制 M1A1 坦克被中国红箭8这种快要淘汰的反坦克导弹击穿，就是最典型的案例。而中国在这5年进口武器总额仅为63亿美元，进口总额仅为印度的1/3。反观武器出口，中国军工创造了87.68亿美元的销售总额，而印度才1亿多一点。这么算来，中国还反赚24亿美元。国产武器自用节省的军费就更无法估算了。印度看着难道不眼红？有人分析认为，印度此次把宝全部压在印度制造，其一，历年来保持强大的军费开支已经让其捉襟见肘，何况还有1/4印度人民温饱问题亟待解决，所以趁机优先发展国产武器，以解决印度军方燃眉之急。其二，在武器方面，印度被美俄痛宰只能默默承受，以支持国产为借口，无疑是给美俄一个台阶下，不至于闹僵军贸关系。毕竟以印度军工制造的水平，日后还得仰仗他们，这也是给自己留条后路。不过印军这次又宣称用国产武器打下一场战争，印度此番豪言壮语确实吹得太过了，以印度当前实力估计是不可能的了，只是徒增一个笑话罢了。这是一个重磅消息，中国为何突然宣布北斗系统同美国的 GPS 进行如此重大合作？真相揭开，让国人骄傲。详情请关注微信公众号强国军事，回复北斗了解详情。